细狗，呼呼，这个一拔就出来了。好几天没进山了，昨天又有人在这个山里面捡到了大鸡枞和奶浆菌。这是个鼓包，里面不知道会是什么。呀，辣菌不能吃，货上货，哈哈，居然是一朵奶浆菌。大鸡枞没捡到，捡到奶浆菌。这两天接近尾声，有什么有的捡就不错了，还可以。以为是坏的，收了。开战了，终于开战了，已经走了第2个山头了，不知道还能不能咬。那么大一朵，哦，应该还可以。怎么只有1朵哎？之前不是都是2朵2朵的吗？哦，旁边还有一个小的，那么旁边有个小的，我就说了，怎么只有1朵？大的就拔了。哇，这个蚂蚁，这种蚂蚁，快拔快拔！这个蚂蚁蜇人很痛的，这种蚂蚁，看看它屁股它会蜇人的。我靠，什么蚂蚁啊？这个太恐怖了。还好在这边，赶快给它盖上这个烂蚂蚁。这个给它撬出来。蚂蚁太多了，就这样撬就行了。看，也到底了，不深啊，这种鸡枞真的不深。先这样放着吧，太容易坏了，这个大的不好放。哦，刚转过来不到10米，这里又发现了2朵，开了，直接拔了，小个头不大，直接拔了，哇，比较瘦啊，这一窝还可以，底下还挺白的，泥巴有点多。好了，继续在旁边找一下，又发现1朵啦，就在这附近，往下15米的地方，哈哈，今天的第3朵，第3窝应该说是第5、第6朵了，加上那个小的，这个也开了，这旁边还有没有啊？这个好像没有了，长得这么瘦，可能是长别的被别人捡到了，直接开拔，这个更小，你看。这种根是不长的，朋友们看清楚了，看到没有？它很小了，下面，所以没必要挖了。看看，又发现了，哇，1朵大的，哎，不是很大，还有1朵小的，旁边还有1朵，不过都开盘了。行，拿这朵大的。哎呀，这个杆杆有点细啊，细狗，呼呼，这个一拔就出来了，看看。这个根本都不用挖，我们这里的鸡枞。哎呀，几天没来，还等着我呢。我还以为被别人捡光了，呀，这个就拔断了。不过今天的第4窝，放起来。好了 ，OK， 继续。这里又有1朵，哎呀，这朵看起来割成。比花个，给摁那个，摁套。哎呦，关到了开山直接拔了。哎呀，放这里的不像，空还是放这里，放这里。这个，哎，这放的，懒得放。哈哈哈，看看，2种菌子长在一起了。鸡枞奶浆菌，哎呀，行，这种奶浆菌质量还很好，但是这个鸡枞好像不行了，发黄了，软了，
这是那黑漆漆的那种鸡枞，这一朵小的还可以，底下白。青头菌小菇菇这么漂亮，收了。青头菌其实它的学名叫变绿红菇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是红色的了，然后中间还是绿色的。都快到中午了，终于遇到一朵精品。现在已经11点了，11点多了，从早上来到现在，哎，2个。哎呀，小了，不行了，不能挖了。7，看2两，哎呀，被虫子吃了一半。这边这个也挖了一起节，刚才挖到小的地方了也。这个还可以往下一点点了，还可以往下一点点。哇，有石头，挖不下去了。算了吧，挖不下去了，有石头，也小了，看，挖下去了10公分，这有1两嘛，给它盖上。精品卷，只可惜这个被虫子啃了一点。哈哈哈，看看，今天我过来喂鸡啊，这个鸡圈旁边这里居然长鸡枞了，看来这些鸡有点危险了，看。那边有几只鸡在那里，这1米地里面，居然鸡圈里面都长鸡枞了。特别有一朵直接长到这个鸡圈门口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朵有点坏了，可能这石头压了一些，长不出来的，还真的是，你看这石头压长不出来了。这里还有一朵长到鸡圈了，哎呦，2朵啊，长得不好。哟，这个不好。这几朵还可以。哎呦喂，哇，鸡枞虫都已经来了。昨天没来喂鸡，要昨天来喂鸡的话，昨天就看到了。这山上养的鸡，不喂1、2天也没事的。这2天虫子还多，玉米他们有的也能够得到，看了，看那个被他们弄掉了。那边还有一只鸡要过来了。哎，回家了，一共就捡了这么点。刚才路过这个鸡舍这里喂鸡的时候，又捡了几朵这个，开上了，给它放在开花在这里了。这2个骨朵放这里还一大堆。哎，2个人就捡了这么点，从天亮就出发，回家。